十一日极速宣判，博谷可免死。博熙来老婆谷开来登案，极速喺开庭十一日后，即系下星期一朝早喺合肥中级法院公开宣判。被指包庇谷开来嘅重庆市公安局前四个高层都系同日宣判啊！有法律专家估计，谷开来被判死缓，加上张晓君会被判金十五年或者死缓，亦都估佢哋唔会上诉。又话单嘢唔提博熙来，唔系代表佢冇嘢，只系佢仍然系拳斗嘅筹码，点处置就要睇当局决定啦。谷开来之前承认因金钱纠纷同保护个仔呱呱免受人身威胁，就同家臣张晓君毒杀英国商人海伍德。据悉博熙来之前为咗逼供入常委，除咗拉拢军队高层，仲拉拢北京学者同传媒人帮自己。挺薄嘅北京日报党委书记传出被邓做副书记，因为有份策划登一篇文，话总书记唔可以凌驾党中央之上，而家个职位就由佢兼任埋啦。